书伫遮甲各位讲这个代志，喜不大笑，欢喜的时阵，无咧笑甲好惊天动地啊呢。这我爱甲阮测空爱交代啊。咱人笑爱有一个限度，哈哈哈！这，安尼欢喜就好安尼。哎，毋是笑甲包青天共款，哈哈！笑了收大声，唔好。各位一定要记记，欢喜唔好过度，乐极会生悲哦。各位，你若万一去杀掉的时阵，你都唔好啊！你打呢？去杀掉迄顶八卦，各位，这胸坎的这个迄落啊，你去伤着哦，笑了伤大声会安尼了。各位，你敢知影？你无注意啊，无斟酌啊，各位，这会伤你家己。所以喜不大笑，咱欢喜唔好伤大笑。各位，要有限度，限度，人知影你欢喜，安尼都可以啊，各位对不对？但是唔好伤过头。怒不暴跳啊，生气唔好安尼暴跳如雷啊，敢若像雷公跳起来，砰砰，哇！啊，各位，生气的时阵吼，各位口不择言呐，生气唔好讲话嘛，生气各位时阵绝对唔好决定代志，这是咱一定要知影代志。生气、发怒的时候，愤怒的时候，不可以暴跳，滴跳，安尼好，我咧足切心的就对安尼，各位直要找对方麻烦，莫呢？各位生气一定要有一个限度，要用控制家己的情绪，哀不嚎哭啊！你若悲哀，嘛袂使用大声哭了。各位，人会感觉讲啊，这个人的作物真不幸啊！啊，大家拢安尼讲，伊也安尼讲，伊安尼讲，各位人言可畏啊！咱的话是足毒的，大家若讲你这真无好，你是真悲哀，你足落魄的，你真凄惨，这个人就衰尾。人爱互人讲好话嘛，啊，这个人真健康，这个人平安啊，这个人真有道德，人大家拢甲你赞叹，这个人愈来愈好，愈来愈好。各位，这个话有真大的困难。你看咱众生话，各位，你若骂人时常去刺激人，各位，你害啊！你的话，这个话有力啊！你看，咱又讲出来话去伤害别人，别人对你无尊重。啊，你若念佛会当去做佛祖，嘛是这个嘴啊，各位，对不对？你念佛了，就嘛是这个佛嘴会当做功德。所以会记哩，咱若伫生气的时候，啊悲哀的时候，唔好过头安尼哭，好哀伤就对，一定要尊长，乐不可轻佻，不可以轻佻。你快乐的时阵，唔好放肆，唔好各位不庄重啊。这不庄重，轻佻就是不庄重，随随便便放肆就对，安尼很放肆，安尼就对，各位，安尼迄走样啦，迄个样体都规个拢走精去啊，各位，唔好，一定要小心。你快乐的时阵，袂使讲不庄重就对，袂使讲安尼伤过轻浮安尼，唔好安尼，一定要尊重，要尊重。尽其在我，什么代志你尽你的本分做好就。哇，这个代志我尽我的困难。我会当做的，我就做，绝对袂使闪避。故意你就应付啊，啊无尽心尽力啊，安尼故意你无安尼做，故意安尼就唔好。咱要尽其在我，从你本身的智慧、困难，你应该要去准备，你甲做好，虽败犹成啊。虽然你失败了，但是犹然是成功的，因为你问心无愧，我就实实在在用心去做。用我全部的精神来去处理这个案件，啊，若失败我就无会讲啊，这是我的命底啊，各位对不对？啊，一定要知影，尽其在我，侥幸啊，这侥幸而得，各位意外，这侥幸是你意外得到啊，这个人是安怎，伊根本就无拍拼，也无认真，但是奇怪，伊安怎成功？意外啦，是意外。各位，意外得到，意外你得到是，虽然你成功，实际上是失败，因为你也无用心嘛，你啊，各位，你也无用心嘛，你是啰啰嗦嗦、随随便便，各位，所以安尼，咱人别人这看，咱谁知影？这是你意外所得到的物件，各位，知无吼？唔是你认真拍拼所付出去的代价，唔是，所以咱要注意这点。各位，安尼有道理啊无？有没有道理啊？有啊，真感谢你咯嘿！哦，愿以此功德，平定喜切，强发菩提心，同生安乐国。